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小鸟的钩织方法。我们先来钩织小鸟的身体部分。首先呢，环形起针，先在环里面钩8个短针。好，8个短针钩完之后呢，我们收紧线圈，然后在第1针处引拔，引拔完之后立一个锁针。现在我们来编第2圈，第2圈的钩织方法是加针，每个针目里面加1针。第1圈一共是8个短针，那么第2圈呢就是16个短针。好，第16个短针钩完，我们还是在第1个针目里面做引拔。引拔完之后立一个锁针。现在我们来往下钩织。后面的规律是从第3圈开始，就是不加不减的钩织。第3圈开始一直钩到第5圈，都是不加不减。现在我们自行把它完成。好，第5圈我们已经钩完，钩完之后呢，我们在第1针处引拔。好，我们这里已经引拔好了。引拔完之后，我们再立10个辫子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10个辫子针立完之后呢，我们回到倒数第2针的里3，这里是正面。这有辫子，2针2针的这个辫子是正面，我们把它翻到背面去，背面有这凸起的部分，这就叫做里3。我们现在回到倒数第2针的位置，它的里3这里，就是这个凸起的这个位置，把针穿进去，在这个位置我们钩引拔针，引拔针就是拉出来之后直接拉过这个线圈，这是第1个引拔针。我们再钩4个引拔针，就这里一共从第1针开始要钩5个引拔针，这是第1个引拔针，第2个，第3个，然后第4个，然后第5个。好，第5个引拔针钩完之后，我们再接着钩4个短针。短针的入针方法呢，就不只是用这个里3了，它的入针方法是直接从这里辫子这里挑一边，通过再挑起里3，就是这里有两根线，挑起2根线一起，在这里钩一个短针。这个短针我们要做上记号扣，接着再钩三个短针，这是1个，这是第2个，然后第3个，第4个。好，4个短针钩完之后，我们继续往下钩短针。这里刚刚引拔的这个针目里面继续钩短针，这里现在有4个短针，我们接着再钩16个短针，就沿着这个圈再钩1圈。这一圈呢是16个短针，不加上尾巴，不加上这里的。一共到这里一共是16针。最后一个短针钩完之后，那我们这里要从这个引拔的这个针目里面
就是最后这里引拔的这个针目里面，我们给它穿进去。好，穿进去之后呢，我们这里刚刚我们这个尾巴这里呢，最后是钩了4个短针的。那我们这边是一样，也同样要钩4个短针，在这个尾巴上面，我们找到另外半边的这个针目，钩4个短针，一起绕线，拉出来。好，这是一个短针，下一个2个、3个，好，最后一个。好，4个，这边4个短针。好，这里钩完之后，我们把这个线圈拉长，从这个尾巴的后面穿过做这个记号扣的这个针目里面穿进去，然后绕线带出来，然后再绕线带出来。我们这里就做一个引拔，刚好在第一个针目里做引拔。那么这一圈呢，我们就已经做完了。这一圈尾巴上面有4个短针，这边一边是4个短针，就两边就是8个短针，加上这一圈16个短针，这里一共是24个短针。那么现在我们开始接着往下钩，先立一个锁针，在刚刚引拔的这个针目里面钩一个短针，剩下的呢我们再全部钩，一直钩到尾巴最后这一针结束，第24针。好，我们现在自行把这一圈短针钩完。好，我们这一圈钩完，我们先来数一下，我们看一共钩了第几圈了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现在我们就钩第7圈了。第7圈已经钩完，钩完之后我们还是同样的方法，在尾巴的这边第一针做引拔，好，拉紧，立一个锁针。好，我们现在还是要继续钩短针，从一直钩到第9圈都是不加不减，按照刚刚这2圈的钩织方法，一直钩到第9圈，不加不减的钩到第9圈。这里我们就自行完成。好，我们这里第9圈已经钩完了，现在来钩第10圈。从第10圈开始，我们就要减针了。它的减针方法就是隔2针减1针，隔2个短针减1针。我们先在第一个针目里面钩一个短针，第2个针目里面再钩一个短针，然后下面开始减针。减针的方法还是挑外半针，挑2个外半针绕线合并这2个半针，然后再绕线带出来，这就是一个减针。隔2针减1针。我们这里继续，第一针，第一个短针，第2个短针，减针。好，我们就按照这样的方法把这一圈钩完。好，第10圈已经钩完。行，我们来看看第11圈的钩织规律。第11圈的钩织规律是隔1针减1针。首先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钩完之后开始减针，减针的方法都是一样的。好，再一个短针，一个减针，按照这样的规律，我们把第11圈钩完。好，第11圈钩完，要放一些填充棉。好，填充棉塞完之后，我们继续钩。现在钩第12圈，第12圈就是减针，从第一针开始，这一圈都全部是减针，从第一针开始减针，一个减针。减针钩完之后，我们这里在第一个针目里面引拔，引拔完之后，我们也是立一个锁针。这里我们断线，留长一点线头，
这里呢还有一个小口，我们现在用线把这个小口给它收起来。好，我们小鸟身体就做好了。现在我们来钩小鸟的翅膀，翅膀是环形起针。先立一个锁针，锁针立完之后，在这个圈里面钩3个中长针。好，3个中长针钩完，再钩2个长针。2个长针钩完，钩一个长针。长针钩完之后，立3个锁针，1、2、3，3个锁针立完之后，我们回到1、2、3第3个锁针这里的位置，我们在这里做引拔，直接拉出来，这是一个引拔针。引拔针钩完之后，我们继续再钩一个长针。好，长针钩完之后，再连着钩2个长针。2个长针钩完，接着再钩3个中长针，1个、2个、3个。好，把这个线圈拉长一点，然后现在我们收紧线圈。好，线圈收紧之后，我们再回到刚刚这边第1个中长针的位置，中长针的这个针目里面钩引拔针。好，引拔针钩完，立一个锁针，断线。好，这里的线头可以剪掉了。这样呢，我们的一个小翅膀就做好了。这个线头我们可以把它藏在后面。好，这样的翅膀我们要做2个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做这个小鸟的嘴巴。嘴巴先起2个辫子针，1个、2个。起2个辫子针之后呢，我们要在第一针的里3这个位置啊，里3就是后面这个，这是正面，翻到背面来，这个凸起的这里凸起的这根线，在这个里3里面做引拔。引拔完之后，我们立一个锁针。好，立一个锁针之后，我们这里都可以断线了，这样一个小嘴巴就做好了。现在我们小鸟的所有部件都已经钩织完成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眼睛和嘴巴还有翅膀是怎样安装上去的。眼睛是从第1、2、3、4，在第4圈和第5圈，然后对到这边来相对应的位置。它们中间大概搁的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针的位置啊。然后嘴巴就是在中间的位置，嘴巴就给它站到这个中间的位置，用针给它做上记号。翅膀呢就在从下面数1、2、3、4、5。5和6， 1、2、3、4、5， 5和6，然后紧挨着这个眼睛的1、2，紧挨着眼睛的第2排，在这个位置上。好，我们钉完之后，自行把这个
所有的部件给它装好。好，这样我们的小鸟就做好了，非常的小巧，很萌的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